一说到紫砂仙子，相信大家都觉得朱茵是演得最美的一个。但是如果我说我跟朱茵的关系是非比寻常，大家有相不相信？记得我跟朱茵的第一次合作是在《逃学威龙》第二集里面。那个时候朱茵刚在那个香港演艺学院毕业，一出来就做女二号，哇，很了不起。但是可能我跟她的个子都不高的关系嘛，所以我们很谈得来。朱茵就是一种呢，小鸟依人，是男的看见都会动心的那种美女。后来拍完《逃学威龙》第二集之后呢，我们还保持联系。结果我们又接了另外一部戏，叫《逃学外传》，里边还有林志颖啊、吴奇隆等等演员的。那个戏呢，还要走到台湾那边取景。那个时候我们的演员呢都没有要求什么的。我记得朱茵呢还是住在普通的那种房间，不是套房。当然我也是住在普通房间嘛。有一次拍完戏之后呢，朱茵突然之间跟我说：“小慧，你能不能到我房间聊一下？”心里边想啊，会不会有什么事情发生呢？我很害怕。一到他的房间，因为不是套房嘛，所以呢，一到房间他就说：“哎，小慧，我们都坐在床上聊吧。”哎，还跑到床上聊事情，聊什么事情呢？他第一句问我：“小慧，你觉得朱星驰为人怎么样？”那我就明白了。我说你觉得他怎么样呢？他说他挺幽默的，很风趣的，好像呢他还想怕我的。小慧，你觉得心里好不好？那我真的觉得男女的关系呢不是我说的好不好。然后我说如果你觉得他好，那你就可以交往了。就这样后来他们真的交往了。这呢其实他跟星爷的恋爱我是最早的一个人。那年后来呢，他们两个呢就那个恋情不了了之，还是朱茵向那个媒体说啊，他们呢不再交往下去了，所以我才把这个秘密告诉大家，不然的话呢这个秘密会永远存在我的心中。爱情来了你要挡也挡不住，爱情走了你要留也留不住。